都不回微信啊？有人，有人，李阳。你在这儿啊？找我？明知故问。找我干什么？怎么都不回微信啊？有人，有人，李阳。你是想我了，还是过来安慰我？你因为我妈妈的话，对我有意见啊？不是。还说不是？没话讲就没话讲啊，装找东西。没在装。你刚问那2个问题都不是。我没事找你。没事就回去吧，我一会儿也走了。我要送我弟回去，他们家住外省比较远，会到很晚。不用。松手。松手。等着。小果，英果。